我是二中初始家，我今天要唱的是《宵夜》。车站对面的炸鸡摊，排着长长的队伍，肚子咕噜咕噜的叫。老板，我的鸡排不要辣，真的超吃，看那炸鸡飞滋滋，真的超吃。害我肚子肥滋滋，路口左转的芦苇摊，排着长长的队伍，肚子咕噜咕噜的叫。老板，我的速度不要切，真的超吃，看那豆干香喷喷，真的超吃。害我肚子肥滋滋。